儿女们路必经宿寻门路找娘亲。西滨快线，一封书信传给你儿女，见信早回信。南宁丽都新啊。养生法习要请回家，真诀要记存。西滨大路，呼吸调顺先天气涵养，本来一点真。此事还缘一名路不修，难见老娘亲。2月里龙头抬，老母哭儿泪满腮。一封书早寄来，儿女莫迷酒色财。若不速寻明觉路，丧在苦节怨谁来？真天道世上摆酒，转单到明世界。这事还加明白路，一步一步登瑶台。苦修中有团圆日，母见儿女心花开。3月里3月3蟠桃会上演群仙。老母见儿多迷世书信，这才往下传。久恋红尘无回日，老母想儿传法言。真天道大法传不度，无缘度有缘。有时儿女登舟罢，吃了仙丹到娘前。仙丹原是自身有，老母传法快炼丹。杏光炼足16两，老母见了心欢喜。4月里立了下元信，儿女落谁家？一封书信写完毕，3叫替娘去传法。真天道明传下几个立志炼黄牙。有心儿女快醒醒，顺着路线练回家。3跪9叩拜，老母娘见儿还喜气家。5月里端阳天，提起儿女娘泪连。儿女们坠苦烦，不知回头登法传。一封书信早寄去，怎么不见儿回还？真天道大法传，无眼痴迷不敢前。贪吃荤腥不斋戒，拉下冤杖何时完？刀兵劫内死的苦，瘟疫水火更伤惨。娘为儿女遭劫难，设立天道劝惩烦。真道全凭一贯掌，还原绝路精明传。反体炼成金刚体，后天练的反先天。6月里热难当，老母想儿哭断肠。傻儿女丧天良，不知回家孝老娘。贪恋恩爱和名利，使心用计昼夜忙。黄泉路上无老少，地狱苦行更难挡。先天道破黄梁，到处劝化立佛堂。有志儿女快进道，线路断时空叫娘。早寻婴儿会，刹女进食奥妙莲花香。7月里7月7，老母哭儿泪悲啼。儿女迷向哪里去？寄去书信知不知？机传讯度于迷，世上真道只有一。有时儿女静心炼阴阳，炼成金丹力。公园果满丹书，照天风绝为佛仙起。8月里中秋节，老母哭儿泪悲切。叹儿女将遭劫，因耳气震随了邪。老娘书信凭寄去，不贪娘亦将书撇。你遭劫苦，娘心挂苦口，良言心切切。借机比沙盘血，呼唤儿女先圆结。有志儿女速进步，公园好去朝金阙。9月里重阳天，老母哭儿泪不甘。傻儿女失本源，忘了本性被仙佛。一封书信唤不醒，坠在苦劫万万年。立天道驾慈传明，劝明讲度有缘。指望儿女脱苦恼，莫负娘的好心田。为众儿女泪难止，娘的心思急乱传。10月里立了东，老母哭儿泪双倾。
哭儿女不提情，竟把自己性命坑。一封书信不参悟，劳心劳力耗神经。三宝耗尽归阴府，往来轮回受苦情。立天道化群蒙，快登道暗恋千拱。采取三花顶中炼舌尖，甘露紫春容。乾坤交太升真体，10月到胎生天宫。儿女早醒求天道师，此机会遭劫凶。11月中冬到，老娘哭儿泪悲号。儿女们那知晓，竟把娘恩义慨抛。书信寄来有多少？为何气却如草毛？本来性全昧了，准备劫来受苦熬。有缘儿女速登岸，劫来想修就晚了。老母喜的道德高，老母喜的道德高。12月整1年，老母盼儿心愁烦。来，儿放这和这内心甜我味，这弄会当这去不回孩。